2010年，哈佛研究员发现 ，Google 工具列会自动将浏览记录传送给 Google。2017年，耶鲁大学隐私实验室发现 ，75% 的 Android 手机应用程式内建有追踪程式。2018年，脸书被起诉未经用户许可，让第三方公司剑桥分析收集用户个资。近10年来，科技企业爆发越来越多隐私相关的丑闻，人们也越来越怀疑，到底我们的日常生活有多少是被这些科技企业给监控的？接下来面对这一套书《监控资本主义时代》，可以说是第一本最具细迷揭露近20年来科技企业如何透过监控手段获利，改变人类行为，最后甚至能够控制整个社会的走向。这本书的作者是 Shoshana Zuboff， 是哈佛商学院的教授。今天这支影片呢，会先介绍上册，谈谈监控资本主义的运作法则、来龙去脉。下次影片我们会再介绍下册，教我们如何打造一个民主的数位化未来。2012年 ，Google 发布智慧型个人助理 Google Now， 透过收集你的所有数位资讯，来帮你预测你可能需要什么服务，像是通知你天气资讯、交通时间、附近有什么好吃的餐厅，还有跟亲朋好友的赴约时间。Google Now 的广告给人一种感觉，仿佛只要有了 Google， 你的生活就会变得更方便。Google 在去年的搜寻引擎广告里，公布2019年最多人搜寻的关键字 Hero。仿佛只要你越常使用搜寻引擎，就可以挖掘更多激励你的故事。在这些例子里 ，Google 在传达的讯息都是试图给人一种被赋予权力的感觉，让你可以成为自己想成为的人。但是为什么现代人会有这种想法呢？社会学家发现，在18到20世纪西方工业社会时期，人们因为脱离了传统封建的束缚，开始渴望追求个体的特殊之处。这种个体从传统解放出来的特性，被称作第一现代性。但是工业社会的生产方式是大量生产，每个产品都一样，所以即便美国大众开始买得起福特汽车，如果每个人开的车都一样，就无法展现个人特色。但是在20世纪末，资讯科技出现后，每个人都买一样的苹果 iPad， 数位内容却可以是自己下载的播放清单。这种转变导致整个社会思潮转向，认为我们可以利用数位世界来实现自我的价值，仿佛每个个体都是他生命的主宰。这种想法也是我们目前社会的主流价值观，社会学家把它称作第二现代性。可是我们立刻会发现一个矛盾，第二现代性承诺我们大家可以去追逐自己的梦想，追求自我实现，但在经济体制上，现在资本主义带来的贫富差距却让人处处碰壁，无法自我实现。我们的思维看似已经进步到了现代，但是经济制度却让我们仿佛退回到古代的封建世袭制。作者就认为Google 正是在第二现代性与资本主义这两股力量的矛盾中诞生的。我跳出来了，因为 Google 在1998年成立时就承诺要让网络搜寻引擎成为民主解放的力量，人可以在数位世界决定自己想成为什么样的人。你可以下载应用程式，看 YouTube 影片，看开放式课程。一开始 Google 的确有遵守他们的承诺，因为 Google 搜寻引擎在发展初期是以使用者为出发点，人们可以免费使用搜寻引擎，因为在搜寻关键字时，使用者也免费提供数据给 Google， 让 Google 可以拿这些数据去修改演算法，使搜寻结果更准确。所以使用者与 Google 公司是一种互惠关系，这时候还没有发生任何的市场交易行为。但是在2000年发生了网络泡沫化后，矽谷很多公司陆续破产， Google 迫于投资人的压力，必须想出新的商业模式。Google 知道不能对使用者收费，否则可能会失去使用者，这样就没有数据原料能改善演算法。所以 Google 就想出了一个新的商业模式，用人们上网的行为数据当作原物料，然后透过人工智慧、机器分析来预测你的喜好与未来行为。分析出的结果会生成一个用户档案资讯，再把这样一个资讯卖给企业广告主。这样一来，广告主不用浪费广告预算，演算法会自动找出目标客群，配对合适的广告，而 Google 也可以把最好的搜寻位置卖给出价最高的广告商。这个新的商业模式就是监控资本主义的雏形。原本我们在数位世界里的行为数据是用来提升搜寻引擎的服务品质，但现在 Google 发现行为数据还可以增加广告收益，这个多出来的功用被作者称为行为剩余。所以在2003年 Google 就申请专利，为广告主生成使用者资讯。接着 Google 开始发展语义分析，就是为了从使用者的行为数据中找出意义。这也是为什么 Google 的广告服务叫做 AdSense。
目前听起来好像都没什么关系，一直到2004年 Google 推出 Gmail 后，有民众发现他的私人邮件竟然被用来投放广告。Google 为了抓取行为数据，开始入侵搜寻引擎以外的空间，这正式宣告了我们开始进入到监控资本主义的时代。这些科技公司让我们以为是我们在免费使用科技产品，但真实情况却是我们在免费被科技产品使用。各位有没有想过，为什么 Google 明明是家搜寻引擎公司，却要投资智慧居家设备、穿戴式科技，还有无人车？为什么脸书明明是社群媒体，却要开发无人机，还有扩增实境？台面上他们告诉我们，这是为了让社会更进步，但研究人员却发现，背后目的其实就是要捕捉行为剩余。从 Google 盈利的角度出发，当然会希望广告点击率越高，收益才能越多。而要让使用者点进去广告连结，就必须有预测越准确的演算法。而要有预测越准确的演算法，就必须有越多的行为数据当作原料。Google 因此建立了监控资本主义的第一条经济指令：资讯抽取，就是数据原料的抽取必须无限扩张。这就是为什么 Google 要在2006年用16.5亿美元收购当时根本不值钱的 YouTube。因为要尽其所能的取得更多使用者数据，才能确保大家可以被导向 Google 希望你点进去的网站。作者指出，这些科技企业的资讯抽取有几个特点。第一个是垄断。在2010年，就有研究者发现 ，Google 为了排除其他竞争对手 Amazon、eBay 的网站内容，会刻意修改、扭曲搜寻结果，这让 Google 被欧盟执委会开了27亿美元的罚款，认为 Google 将做是垄断市场。但是作者就指出，这样没有真正理解到 Google 的商业行为，因为以前企业垄断是为了哄抬价格，但是 Google 的搜寻引擎是免费的，而免费是为了让产品更普及，所以 Google 不是为了贩售它的服务而垄断。真正要垄断的是免费享受服务的使用者数据，只要使用人数规模越大，预测人类行为数据的演算机制准确度就可以越高。现在 Google 甚至在开发一种高空气球网路，希望让全世界的人都可以享受免费网路服务，这样 Google 就可以源源不绝地抽取全世界的数据资料。那第二个资讯抽取特点是夺取循环，就是想办法让大家原本难以接受的夺取行为变得习以为常。例如 Google 刚推出街景服务时，就引发了世界各地的反弹。2010年，德国联邦数据保护委员会揭露 ，Google 的街景服务车会偷偷从私人手机热点来搜集个人网络资讯，这是一台间谍车，包括你的信用卡资讯、聊天记录、手机影音档案，然后用这些数据建构出你的个人资料库。这个间谍热点事件让 Google 被9个国家宣判违法，但是明明已经罪证确凿， Google 还是宣称完全不知情，这是某个内部的工程师自己进行的实验计划。干嘛呢？ Google 甚至对外宣称，如果大家不接受街景服务，就是在反对资讯社会的进步，让民众误以为科技进步的代价就是一定要被这些企业夺取数据。接着 Google 再改善一下自己的系统，对人脸、车牌做模糊处理，让民众慢慢调试接受他们的行为。最后 Google 再使出大招，直接改造 Google 地图，让民众自愿生产行为数据给 Google， 像是推出商家环境 Google Business View， 邀请商家自己拍摄店面，越清楚的店家越能吸引到消费者，或是将 Google 地图直接改造成一个大型游乐场，这个游乐场叫做精灵宝可梦 Go， 就会有源源不绝的行为数据自动交给 Google， 也不会有人再去质疑 Google 街景服务有任何问题。我又跳出来了。第三个资讯抽取的特点是竞争。当科技企业发现监控可以带来巨大收益后，就会开始竞争，要争夺行为剩余。例如2007年脸书刚推出时，也是承诺大家脸书是为了连接世界上每个人，民众无需为此付费。结果在2008年，脸书就聘请了 Google 的副总 Sheryl Sandberg， 让他把监控资本主义的商业模式带入脸书。所以从2010年开始，脸书推出了按赞功能。为什么要有这个功能呢？就是为了能不断传送使用者的行为数据给脸书。有位澳洲骇客 Nick Kubirovic 甚至发现，即便你登出脸书，脸书一样能透过 cookies 追踪使用者的行动数据。当时脸书却回应说，这只是程式出错。干嘛呢 Yes。接着2014年，脸书又用190亿美元并购 WhatsApp， 就像 Google 收购 YouTube 一样，都是为了满足资讯抽取指令。而在脸书转变成监控资本主义的商业模式后，2017年脸书名列100大企业第7名，市值5000亿美元，这些营收几乎全部都是来自广告。同样的模式也可以在微软公司发现。2014年，微软开始利用搜寻引擎并捕捉行为剩余，隔一年的广告收益就高达10亿美元。同时，微软也开发自己的智慧助理 Cortana， 从你的消费记录来推断你的偏好，然后建立预测模型卖给广告商。
研究员也发现，即便你退出了 Cortana 系统，你的所有数位资讯都会持续被追踪。接着2016年，微软又并购了 LinkedIn， 直接取得4.5亿用户的社交网络，大规模提升了行为数据的预测品质。到了2017年，微软市值已经突破5000亿美元。我们可以发现 ，Google、脸书、微软还有许多科技企业都是靠着监控资本主义的商业模式累积巨大财富。但是很快的，这些企业就发现，要赚取更多利润，不只要知道你的行为，还要改变你的行为。在科技企业开始执行监控后，他们发现从过去行为数据来预测消费行为，还是会有不准确的时候。所以除了资讯抽取外，监控资本主义很快发展出第二条经济指令——预测指令，就是为了提升预测力，干脆直接诱导人们做出某些行动，这样就可以产出一套准确的预测资料。科技企业就可以跟广告商保证，只要你付费下广告，我们一定能在群众中改变他们的行为，让他们买你的产品，保证让你取得商业成果。例如2016年 IBM 与通用汽车合作，他们的合作内容是研发一套汽车监控系统，让保险公司可以随时监控顾客是否安全驾驶来决定理赔。所以一方面企业可以把驾驶的行为数据卖到未来市场，另一方面驾驶的行为数据会被用来评估顾客的行为风险，然后演算法会依照风险变动费率，这样就可以及时修正驾驶的行为，等于是变相的要求保单持有人把行为风险最小化。另一个例子是 Google 旗下的 Sidewalk Labs。2016年，美国运输部提供4000万补助金给他们，让他们打造智慧城市。第一个进行这项计划的是 Ohio 州的哥伦布市，整座都市安装上百个免费上网的资讯站，宣称说这是为了改善数位不平等。但是这些资讯站都有环境感测器，所以即便你不使用它们， Google 也可以收集到你的手机个资。他们还发明了一个交通管理系统 Flow， 要求市政府提供所有公共运输资料，让 Google 可以知道整个市民动向。表面上说这样可以改善车流问题，但这等于是让原本不属于市场的公共空间完全改造成让 Google 可以赚取监控资本的培养皿。整个城市都是我的监控室。另一个著名的例子就是前年爆发的剑桥分析事件。这间英国顾问公司的老板 Robert Mercer 是川普的支持者，他们在2016年英国脱欧跟美国总统大选时，先分析选民的个性，然后在脸书上影响选民可以看到的内容，在你不知情的情况下影响你，形塑你的政治观点，也就是我们所说的资讯战。而且跟我们在台湾常说的网军不同，因为网军是可以被你查到的，但是脸书、Google 后台上亿用户的资料如何操作，我们根本就查不到。所以作者就强调我们不能把监控资本主义当成只是侵占隐私权，因为他们的力量已经大到侵蚀个人自主的前提。作者称作未来式权利，也就是在不受非法力量影响下行动的自由。如果连这种自由都不存在，那么人类跟傀儡又有何不同？在抽取人类行为数据又改变了人类行为后，现在这些科技企业最想做到的监控技术是完全掌握人的身体跟心理资料，也就是要知道你的意图、欲望甚至潜意识。为什么要掌握身体呢？因为要知道你的位置才能向你推荐附近的商家。即使你的手机停用定位服务，没有执行任何应用程式，也没有装 SIM 卡， Google 依旧可以透过三角定位找出你的位置。卡内基美隆大学的研究发现，平均14天内，一只手机的定位就被 App 存取了5398次。存取者包括广告商、保险业、零售商、行销公司。除了身体定位以外，还有脸部辨识技术也是一个新领域。像是我们在脸书上传照片后，系统会自动辨识照片中是谁的脸。但是为什么要做这个技术呢？因为脸部肌肉可以推测情绪状态，只要有足够大量的照片给人工智慧学习，就可以从照片中辨识你当时的心境，然后去找对应的广告产品。而脸书已经有超过20亿使用者每天上传3亿5千万张照片，所以他们的机器辨识能力已经近乎可以逼近人类。目前美国只有伊利诺州通过生物统计隐私法来限制脸书搜集个人的生物相关资讯，所以脸书在2009到2017年游说开支成长了50倍，就是为了阻止其他州立相同的法案限制。而且到目前为止已经成功阻挡了4个州的法定提案。除了身体资讯外，更惊人的是转换心理资讯。2013年，史丹佛科学家 Michal Kosinski 研究发现，只需要透过分析你在脸书上按过哪些贴文赞，就能够准确预测你的智商、种族、性倾向、政治倾向、宗教信仰。这项研究发表后， Kosinski 的实验室就吸引到微软、Google、美国国防机构的资金。现在他们已经开发出一套精确预测的演算机制，只需要你的脸书资讯，就可以预测出你的个性、生活满意度，还有药物滥用程度。
而且计算时间跟准确度都胜过人类亲自去做评估。目前科技企业试图占领的最后一块未知领域就是潜意识。MIT 媒体实验室的科学家 Rosalind Picard 开发了一个叫做情感计算的新领域，透过可观测的生理标志来计算一个人的情绪反应。例如，观众看完一段影片后，口头上说喜欢，但是电脑却捕捉到观众脸上出现一瞬间的厌恶表情，这是观众自己都没有意识到的情绪，科学家却可以透过机器智慧捕捉，等于比你还了解你自己。Picard 原本设计情感计算的利益良善，是希望可以帮助自闭症儿童情绪管理，还有侦测文章是否有敌意而发出提醒，或是帮助设计增加成就感的课程。但是 Picard 的研究成果出来后， MIT 媒体实验室就得到了大量企业赞助，百事可乐、微软、美国银行、Nokia、Toyota、吉列全部都要求用情感计算系统来评估顾客的情绪反应。2014年，脸书甚至申请情绪侦测专利，把原本对社会有益的科学研究变成只对企业有益的社会监控。所以我们可以发现，近20年来，资讯科学、人工智慧、神经科学会这么热门，背后其实有监控资本主义的庞大企业利益在推动。在听完作者揭露这些科技企业的监控行为后，我们可能会问：难道都没有人出来阻止他们吗？是哪些因素导致了今天这种局面？作者请我们注意有3个重要的因素。第一，资讯网络在人类史上是一个全新的东西，所以法律规范制定的速度常常赶不上监控科技发展的速度。因为监控资本的累积方式就是靠抽取行为数据，所以这些监控资本家时常以不要干预科技进步的名义来反对保护个资隐私的法律约束。我们可以听听看 Google 执行长 Larry Page 本人的说法。And maybe some of our old institutions, like the law and so on, aren't keeping up with the rate of change that we've caused through technology. I mean, the laws when we went public were 50 years old. The law can't be right if it's 50 years old, like it's before the internet. 这些科技企业先发制人，预设了只要在网络上的东西，就是可以给监控企业取用。在你点选同意服务条款的时候，就等于允许他们取用你的资料。如果不想被取用，你还必须额外去做资料加密才能保护自己。但其实在2000年乔治亚理工学院研发智慧居家时，他们的预设就不一样，只有个人能定义什么经验可以转化为资料，只有个人能决定如何分享自己的资料。我们不必采取监控资本主义要我们相信的预设。第二个让监控资本主义难以对抗的历史因素是，在1980年代后，国际间出现了一股主导的经济思想，认为一切限制市场运作的法规都有碍经济成长，而且让国家管控经济可能会让整个社会走向威权独裁。所以如果要保护民主自由，就应该赋予企业完全的自由。这种把企业商业自由包装成民主自由的意识形态叫做新自由主义。正是在这个历史背景下，监控资本家利用美国宪法第1修正案的言论自由为自己辩护。他们说，我用机器生产的演算法是一种言论自由，所以政府不能管控我怎么使用这个演算法，否则就是侵害我的言论自由。就像政府不能因为可能伤害到他人就禁止歧视性言论。所以现在这些科技企业只要不想被法律规范，就会搬出宪法的言论自由来捍卫他们的商业自由。这就是为什么脸书、Google、Twitter 都不移除一些恶意言论还有假新闻，因为这些数据都是言论自由的一环。只要大家自由的在网络上发言，企业就可以自由的用演算法抽取我们的数据，大家都非常的自由。另一个历史因素是，在911事件后，美国国家安全局提议开发绝对资讯意识计划。如果恐怖组织要策划恐怖攻击，他们一定会在网络资讯空间留下痕迹。那么要从大量数据里找到这些足迹，就必须发展语义分析的技术。所以在2003年 ，Google 与 CIA 签约，帮他们制作客制化的搜寻引擎。而且美国情报单位每年有400亿的美金，让他们定期到矽谷探勘最新的监控技术。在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到，为了完全掌控公民的行为数据，国家与资本家集团共谋，双方相互照应。所以监控资本主义的企业之所以是在美国壮大，就是因为美国政府把监控合理化成是为了对付恐攻的例外状态。作者称作监控例外论。最后第3个让监控资本主义壮大的根基，就是直接收买政界学界。2008年奥巴马竞选时，找了 Google 前董事长 Eric Schmidt 担任顾问。他们利用大数据汇整 2.5 亿美国公民的资料，建立预测模型，借此影响立场不定的摇摆州选民。所以其实在民众做出决定前，奥巴马的幕僚团队早就知道选民会投给谁。另外 Google 透明计划的调查还发现，截至2016年，
有上百位白宫人员转到 Google 当员工，而许多 Google 员工则流向政府部门，公司部门互相照应，就连许多美国大学的科技法律学术会议背后的金主也是 Google。会议上的学者就很刚好的认为，政府无需管制 Google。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些科技企业的监控之所以横行无阻，是因为这20年来，国家、法律、政界、学界都被监控企业有计划的收编。我们可以比较一下，监控资本主义跟传统的资本主义有什么不同？第一，在工业资本主义社会里，贩售商品是为了赚取利润，但是在监控资本主义社会，企业直接提供你免费的产品，因为产品已经不是利润来源。第二，在工业资本主义社会里，劳工可以明确知道老板在剥削我的劳力，但是在监控资本主义社会，你完全不会觉得自己被剥削，反而认为自己在网络上享有自由。第三，在工业资本主义社会，剥削人力跟自然资源都有极限，因为人的身体需要休息，自然资源也不可能无限开采。但是在监控资本主义社会，夺取行为数据却可以毫无极限，只要你还活着，就可以无限开采你的行为数据。所以在进入下集影片前，让我们先总结一下，到底什么是监控资本主义？它是一个前所未见的剥削方式，它滥用现代性的承诺，提供人们免费的资讯产品，让人感觉到被赋予个体自主权。但这些产品就像特洛伊木马一样，让我们免费使用，是为了要免费使用我们；让我们免费搜寻 Google， 是为了让 Google 免费搜寻我们。用户只是企业要达成商业利益的工具。同时，新自由主义的意识形态让监控企业拒绝配合民主法治规范。911事件后，美国政府的监控例外论又让监控市场更加壮大。然后监控企业再用大笔资金收买政治人物跟科学家。最后最危险的是，这些监控企业已经从资讯世界入侵现实世界，进一步用行为数据操控民主政治。但是这一切都不会被你察觉到，因为你忙着在脸书发文、看 Netflix、玩精灵宝可梦 Go。在下集影片里，我会介绍监控资本主义时代的下册，进一步解释我们的资讯社会如何变成被科技企业控制的集权社会，我们又要如何用民主的方式与监控资本主义抗衡，拿回我们的数位化未来。